更换电机前，请取出电池。首先使用8号内6角，然后拆除左侧曲柄。使用拉马顶住曲柄。 左侧曲柄拆卸完成。使用3号内6角拆除电机都是外壳。拆卸完成。右侧曲柄拆卸。使用拉马顶住右侧曲柄。 右侧曲柄拆卸完成。使用卡簧钳拆除中轴卡簧。拆除中轴卡簧。拆除完成。拆卸牙盘。拆卸完成。拆卸吊架盖板。 拆卸完成，拔出24pin插头，拆除吊架螺钉，垂下电机。